让我想起我们这个三军仪队穿着这个帅气的军装礼服那整齐画一个动作这个踢正步、花式的操枪的这个动作呈现了非常惊人的气势那真的非常帅呆了那我们现在请我们的这个先锋职业操枪队为我们带来这个表演，我们请掌声来欢迎他们好吗？掌声欢迎！
彩演出